我是赵德胤，电影对我来说就是把我自身的生命经验，然后说给观众听的故事的一个手法或一个工具，里面有梦想，有幻想。巡回国际影展广获好评，导演赵德胤推出《归乡三部曲》最终章《冰毒》。不见得说去记录这个国家的改变，我觉得某个程度上，我是透过自己的一些背景去呈现我离开家再回到家这种离散跟移动，就我们为了生活去到另外一个地方。电影《冰毒》男女主角王星宏、吴可希畅谈与导演合作的精彩火花。所谓真正的触动人心的电影，其实真的就是去理解那个角色，很诚恳的跟你当下所接触的那些土地、人事物，你去理解，并且你有同理心。他的角色里面，你进去演了以后，是对你的心理是会有一些影响的。比如说现在我看到摩托车夫，可能他来叫我，我不就不会像以前一样那样对待他。这样对待他。异想世界带你借冰毒探究电影写实主义的魔力与震撼。7月18号下午5点半，晚上10点半，锁定 UDN TV 异想世界。